欢迎收听《修干日记》，大家好，我是阿达，我是杰林。Yes yes 有 ，Yes yes 有，各位嗨什么嗨？你嗨什么嗨？我修哥嗨啊！我这个糖分超高，那个超甜的。对啊，那果汁好甜哦。好啊，你们就一直滑手机啊？没有，我在看人家炒那客家小炒。什么时候你在炒客家小炒是怎样？你看他这用这个爆炉，你看好帅哦，看起来超好吃的。对啊，好喜欢吃热炒。我真的觉得，就是热菜热饭对我而言是一个最美的状态。哎，这样你吃西餐会不会不习惯？我会，会不会？我不能一直吃我会，对我不能一直吃。它我也不行。偏没有那么热啊。对，你可以每一餐都这样吃吗？我当然也是不行的。哦，对啊，因为我毕竟还是亚洲人。就是也是想要吃一些热菜热饭啊，喝点热汤。因为阿玲是喜欢热汤嘛。对，我超喜欢。哦，我那天去吃一间很特别的日本，不是台湾、台湾、泰国、宁夏夜市里面有一间，我这样讲，韩国，妈的，宁夏夜市里面，宁夏夜市爆爆龙，爆爆龙什么？爆爆龙火锅，还有一个阿嬷在那边拌酱，很好吃还有一个涮涮锅里面，宁夏夜市里面，对啊，很莫名其妙，对不对？涮涮锅，然后我后来查一下，蛮红的，爆爆龙，很好笑。叫做爆爆龙。对啊，然后就是它有一个那个火锅，然后会让可以加钱，就是变成黑蒜锅，然后有黑蒜下去，那个黑蒜对身体特别好。哪个爆啊？暴龙的暴，是不是有点可爱？暴龙，哦，爆龙。是刚刚爆爆龙存钱筒。而且有日式迷你火锅城。而且它那个就是加卤汁，那卤汁上面就是控肉的那个肉丝很好吃然后还有杨桃汁冬瓜茶也很好喝。然后它的重点是它很便宜，然后它的那个肉的分量跟鬼一样。那你怎么会去啊？你怎么会去那边？然后带我去的。人家带你去的。对啊，然后带那个宁夏夜市那边不是有时候很多打弹珠的吗？我个人是很喜欢打弹珠。是去吃爆爆龙，是不是很特别？对啊，好特别哦。真的而且真的是经过不会想特别久，而且它外面是卖蚵仔煎，就你根本不知道原来蚵仔煎的那它的店面前面是蚵仔煎哦，所以你要吃那个爆爆龙，你要经过蚵仔煎的那间店，然后才会有爆爆龙。但它在后面啊。对，就是它外面没完全看不到，完全对啊，我不知道一家人吧？好酷哦，对不对？益生菌啊，可以的。哎呦，11个看看，11个。今天达哥买了伴手礼给我们吃。他昨天他说人家去排队的。那个草莓麻糬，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啊？我蛮早就回来了。前几天怎么样？有点意思。麻糬很好吃，水果不知道。水果就是葡萄啊，对啊。它的这个搭配其实是蛮酷。你有吃一个草莓的，是不是？吃一个了，草莓那不错，不错，多汁 juicy。它这个搭配也其实蛮酷，它就是把麻糬跟水果就是 combine 在一起。很酷万华还是哪里？对，我们排队，它那都还没开始卖，就会有大排长龙。它就会把那个麻糬、芝麻麻糬跟那个草莓直接粘在一起，就变成这个样子的东西。好，我好喜欢吃麻糬哦，好喜欢手工的 QQ 的这种就是粘到来劲的那种感觉，好爽哦！哇哦，it's cool 那你有吃过什么样嘛？芝麻的那种是你喜欢的吗？芝麻，只要是那种软的那种麻糬现捣的那种，我就都好爱。你吃过一个冰淇淋吗？好像是忘记是哪一个，就是打开会有2颗的那种。你说那古早的那种冰淇淋，学什么的？对，然后里面就是里面有麻糬馅那个好好吃哦。那个是不是 really good？ 那个我喜欢，它会附一个小叉子，对，那个小叉子，对，超小，对，好可爱，插不进去，可以啊，这样一插起来这样，要等它稍微融一点，要融一点。哇，那个好棒，那个不知道有没有观众知道我们在说什么，就是一个冰淇淋，形容的好抽象。以前那种吃那种 buffet 的，他们都会有啊。那好的 buffet，那真的有，那吃一颗就真的是。你们上一次吃那种自助餐是什么时候？我不喜欢自助餐所以我不记得了。buffet吗？不算那种饭店附的早餐，就专门去吃的嘛。对，我好像是吃大仓酒盒上一次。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还不错。但我觉得
大部分呢到了一个状态，应该会蛮不习惯吃自助餐的。对啊，我觉得现在好像已经到了那个不太好像不流行，对不对？但我后来有发现，自助餐是谁在吃的？大学生，一家三口，一家三口，3代同堂。爷爷奶奶、爸爸妈妈、小朋友吃的东西都是不一样的，但你去buffet就可以完全满足到所有年龄层嘛。不然的话，就是你可能想吃个那个菜，然后你去buffet不要吵，大家自己去吃自己。就是我觉得会有一种这个状态。我那天观察到的，很多都是家庭，然后或者是很多人聚餐那种。我爸妈超喜欢自助餐，就不用多想，就是大家都可以有自己要吃的东西，但是。我觉得，如果说在你自己跟朋友的话，你们就可以直接决定出你们要去吃什么，或者是讲究一点的话，就是说我订了一个什么餐厅，然后大家去吃。但是buffet的话就我觉得真的是可以满足到大部分的人啊。可是我最讨厌，因为我们家庭聚餐，我妈妈那边的也很喜欢，就是这种的。但我不喜欢。它其实有一点，我觉得有点礼数感，就是你知道，就他们有的时候安排，为什么饭店那么多buffet，就是因为。我根本不知道这个客人能吃什么，喜欢吃什么。那我帮你订buffet，我不会有任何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要站起来，然后一直去拿，可能大家聊天聊到一半就被打断，然后又要出去等炸虾天妇罗一直在那边排队，半个小时不在桌上。对啊，所以我就不太喜欢。我就觉得，如果大家这样聚餐聊天，就不要就是吃buffet。那去哪？唱歌。可能就是点桌菜吧。对啊，点桌菜啊，要不然就是像我家最喜欢去吃西提 ，always。你们家都吃哪一家buffet啊？不一定，有的时候是饭店啊，然后还有那个什么享食天堂啊，享天堂那一种也蛮夯。好像现在没有那么夯，但现在好像有一些超高级的。就是什么吃到饱啊，就特别顶级的，什么海鲜吃到饱的一个好像享食天堂不就也有？就是好像是限定只有下午可以的，它就一个时段而已，很特别。很久没去吃了，很久，我也很久。我觉得以前年轻的时候，高中的时候会去西门町，那时候他们那边自助餐最多的就是什么火锅、烧肉，那个算吃到饱，不算buffet吧？不算buffet啊，可是它还是有很多配菜啊。我那个到现在我都还会吃啊，你还是会去吃哦。那个那个雅香啊。雅香在哪里？西门呢？雅香在西门呢。他那个炒那个古早味沙茶鱿鱼。他那个是吃到饱的吗？吃到饱的啊，really gangster 真的。石头火锅 good。我一直以为他是用盘子算的，没有，他吃到饱的，他那配料是吃到饱，随便你 all you can eat， 好爽哦。你的冰箱是要炸啦？因为他今天特别大声，对不对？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不知道。这个低频坏掉了吗？低频很炸等一下来看一下了。对啊，我就先把它关掉了。跟他关掉会坏掉，不用关啦。没什么东西哦。我一直想说什么东西好大声今天大家听，可能是上面压的东西它的震动就变得很大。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个低频，就是老哥家的这个冰箱。身为一个专业的厨师，它有好多冰箱哦。我们来感受一下冰箱没有的低频 ，1 2， 还是有一个后面比较小的那一台吧，我在想。你几台啊？现在剩小的另外一台。应该是那一台上面压了太多器材。哇，重的器材，好安静。最近这2集都有一些低频的参与。对啊，这也没办法。我们就是走一个随意，是，请大家见谅。反正就是也没干嘛嘛。我们到目前为止录这个也是负债的。对啊，也不知道。不是，我们来录这个，然后想说，至少还可以参加那个走中奖。其实我走中奖也没有 podcast 的奖项。对啊，原本有吗？没有。之前就说什么要有啊，什么声音奖还是什么，还是其实那个另外的平台 KKBOX。抱起来 ，KK 巴库苏，抱起来，是不是 KKBOX？是吗？应该都有吧？我们订阅数破万了没有？破万了呀！我来看一下是什么奖项哈。有啦，我来看一下 Podcast 可以报名什么？不然现在就是拿着手机的观众也可以帮我们查一下。这次入围走中奖，入围跟奖感受如何？入围就是入围。我看你的影片，入围3支啊，2个。
2个，然后有一个跟九妹 feed 的哦，如何？没有什么如何啊。当下有没有觉得自己会得奖？当下一定是觉得稳了、中了、得了、完了，真的。丢丢。好，你入围了哪2个啊？我入围最佳音乐录影带嘛，不想买单，然后还有那个什么最佳 Open 奖，开箱我们的爵位嘛。好，这2个奖你觉得最大的劲敌是谁 ？MV 一定是黄明志啊。哦，没有，那我真的没得打啦。那没什么好含扣的。对，那个我觉得有的时候议题性的东西真的会吃过所有的，当然啦，所有的技术跟还有呢，然后 Open 奖就超认真少年，我基本上觉得有超认真少年入围的影片啊，就是打不过。对他那个东西真的太认真了。就如果说，因为我觉得走中奖以前，我觉得走中奖它是一个开玩笑的东西，对，开玩笑的东西你就可以乱给，就是为什么没有为什么，就是走中啊，就是要招金才这样。但现在大家都非常的认真看待这件事情的时候，它会变得就是得要有理所当然，不然会被骂嘛。如果他真的就乱给，会被骂，因为看的人太多了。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如果会被骂的话，他们就得认真评。那认真评的话，哇，那个企划的面向，我觉得就要非常的强烈。是啊，所以像现在这样子可以入围这2支，我觉得我之后再也不会入围了。因为我都没有办法做到，你看，因为我自己是非常，我之前当走中奖评审2次，我其实大概都已经知道什么样子会，就是你一定得要一个某种程度上在意识形态上或者是社会意义上面有达到一个状态，就是一个狂度，基本上大家的才会容易被说服，对，所以就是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已经蛮难的一个事情，而且真的是，我看越来越难。对，我看我周遭其实大家都有报，就只是真的很难入围啊，越难。那真的是运气好，就是刚好那个企划就你可能说找到然后像我朋友美丽，他也是，他平常也都拍 reaction， 但他就只有一支刚好，他找王阳明他们，让他可以报那个最佳 feat 奖，不然其实他所有的内容也都。基本上也都没有办法，对啊。然后像酷炫他们报了100支，100支花了5万块，就其实我觉得真的很难欸。而且现在越来越讲究拍摄的质感，然后细化，对，跟一些哇，现在我觉得现在你要得奖要真的花很多钱，然后真的认真的那些拍的跟鬼一样的人，那个真的 I'm sorry 那个我们真的他们是真的。这是用生命在弄，而且花很多钱。你看完会感动，就是你会觉得说，哇，人家是用这么用心在做影片。我凭什么报名？我啦，我在说我，也不是没有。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我觉得参与，我那个时候会觉得啊，得没得，后来觉得，其实这个热热闹闹就过了啦，就是也没什么事儿，就直接参与。我觉得大家有一个共同可以聊的一个内容，我觉得是个好事。就是大家就是我觉得现在就是各种各式各样的圈子，那这也是一种圈子。那属于创作者，那我觉得其实就是看热闹的心态会更多。那我觉得有一个东西就是为了，其实有时候是我觉得最感动的是听得奖者的感言就是到现在我们大家都还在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自己的创作。那些得奖者的感言对我而言是我觉得那天在正向这一方面得到最多鼓励的，就是他会告诉你一些他的辛苦面，你会觉得我会觉得自己已经真的是很幸福了。很多都是做的很硬啊，很惨啊，然后甚至到现在很多你看入围的也有很多点阅率跟订阅数不高的，就那些我也觉得很辛苦，可能还是正在努力当中，我觉得那个也是很令人感动。所以今年最大赢家是谁？是不是阿汉啊？阿汉嘛，阿汉合理啦。对啊，合理。他真的，他的每一支片都好好看，而且很用心，而且他真的很认真的，而且他是真的很认真。而且我看过他的故事，他其实是一个很害羞的，而且现在是不是被？所以我觉得他的过程当中，他让转变其实是一种启发啦。那我觉得走这场其实对我们现在的创作者来说是很好的一件事，就是它可以让我们有一个目标，想要把东西做好。这是真的啦，因为就像金曲军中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啊，它就是一种肯定。然后有些真的是那一种我举例金曲军中，有时候他这个是不是市场的东西？对，但他做得很好，对，但他得奖了，对，
反而会鼓励我们再去听一次。对，所以我觉得这次走中奖，它其实我觉得走中奖很大的原因也是这样子，很多都是我们不知道的频道。对。对，真的我们不知道，真的，我觉得是，对，然后让他们可以有更多的地方可以让别人知道，对啊，所以我觉得走中奖，我们怎么都共估呢？你算大频道啦，什么东西？记忆卡又怎么可能？记忆卡又满了，我们这个要断一下，对啊，所以你为什么共估？我觉得共估最惨的是九妹，九妹7项全没有拿到。你想共估，我连共估3年了，OK 啦，至少你在那个领域是拔尖呐。没有，我觉得他，我觉得真的是参与啦，得不得奖真的，我觉得我没有。我说实话，我拍片的内容跟就以吃上瘾来说。我觉得我相对没有跟他们比，我很不认真啊。我那时候有讲过啊，人家 Rico 拍1支要8小时，我1支2个小时就结束了。所以在所有的认真程度上面，我真的是没有办法。对啊。所以而且它是影像，它并不是在比厨艺。对啊，它是在比影像呈现。我比厨艺，你是不是就不能？你是不是就不会这么？比厨艺的话，心胸宽大了，我就会叫Rico出来。那可是你在木曜，木曜那个我是2个都算赢啊。对啊，因为泱泱是做我教他做的菜好吧 ，OK， 那个蛮好笑的，对啊，还不错啦，还不错。然后我觉得我后来想一想，其实走中奖最大的赢家是贺龙。贺龙那个担子真的很哇，那个真的是我们在现场看嗨烂嗨到烂掉。而且他应该是最大赢家吧？我觉得他说这每次都是大家都会觉得我们刚好来到这边，我们大家都很好啊，来互蹭一支影片。对，没有说你们知道他们是为什么要来坐在这边吗？他们只会来弄个下礼拜就50支超无聊走中奖 vlog， 他自己也拍啊。而且我还就是跟他聊。就是刚好遇到那边聊，然后他就说：“哇，这个比岩上好写太多了，这些人出超多事，光反骨就可以讲超久。”对啊，他因为他用岩上的方式去写，哇塞！我说 YouTuber 岩上真的是太好掂了，好看因为真的大家或多或少都会有一些岩上的事件，所以那个哇，对啊，整段他的表演非常精彩，真的非常精彩，我很喜欢。每一个 punchline 都是杀人，对。然后我觉得下面的创作者给他的反应也很棒，比如说李克太太啊，李克太太那个很凶他直接把那个长辈带出来露，然后孙生啊，所以我觉得其实都还蛮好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盛会真的很不错啦。我觉得我能参与是蛮开心的 ，OK 啦，对啊。怎么会？觉得重点是为什么没有？我真的在颁奖的时候，我真的没跟你开玩笑。前几天阿弟才跟我说：“你跟Hook。”然后我跟Hook就说好，然后我们说：“那你们要讲什么？要先写。”你们是当天，我们2个在中间都没有在聊过天。你问他，我一到现场，我说：“我找Hook，我跟他没有对过，我刚没跟他对过，他在哪里？赶快跟我说他在哪里，我要跟他对。我们等一下颁奖，然后我们就沿路一直找。”完全不知道讲什么，那你们上去很好笑啊，那老哥就发疯了，对啊，他也Hook也接着聊啊，他反应很快，对啊，所以我觉得当下也蛮好的，那样蛮好，对啊，还不错啦，不会啦，你问问看我就好了，要不然你去问九妹嘛，7个呢。他是真的走心，他7个，然后你知道他在下面，他觉得他应该有觉得自己会中啊，一定的吧？对啊，他搞不好准备7种不同的得奖感觉，对啊，超惨的，很好笑你报几个？5个，5个，我不知道我报几个，你报几个？3个，你才报3个，3个中2个，对啊，大概可以超猛。我觉得那就是预估吧，预判吧。因为他大概知道说怎么样的类型会被那个。那反骨100个的，我才乱枪打你好。他那个就是一个贡献，反骨投资入围几个？一个1%的机会。他们那天就在拍这个。哇塞！你是提名什么？你去报名什么？你报名哪几个奖项？报名什么开箱 Open 奖啊，然后游戏的，然后访问的，访到你心，然后还有2个我有点忘记是什么东西了。访问是谁最后得奖？好像是迪卡吧，还是哈哈台啦，哈哈台。
哦，但D 卡现场剪那个好厉害啊，很强，真的，就是直接把现场他访问完，然后直接现场就剪出来，连谐音梗都有。我是鬼吗？那真的蛮厉害的。对，其实我后来变得蛮喜欢看 D 卡那个的。真的，就是他很多那个访问，你说路人访问啊？对啊，就是你会想要知道现代人怎么想什么，然后还有他们自己小编的那种东西，就是年轻人嘛，想看看年轻人怎么讲，有些东西真的就已经不知道了，就得去看一下。那我觉得我们跟社会脱节很多。没不是闷呐，我加闷，我们不高兴的。没有，你已经还有，至少你有在，就是工作结束，你还会看其他的 YouTube。最近越来越少，真的。那还好，你每2个礼拜由我们来这边陪你讲讲话。我跟你讲一个最好笑的，好了，我刚刚一直不好意思讲，怎么样？就是你们在讲梨泰院那件事啊，你知道我听到的时候我很惊讶，我惊讶的是梨泰院不电影吗？它是真的哦，它不是漫画里面的地方哦。哦，你说我们在群组讲的那个时候啊？对啊。哦，你看我多无知。也不会啊，你就比较少，可能就没看到。你有去过韩国吗？我去过济州岛啊。哦，我那时候是被骗去的。对，因为我那时候是跟我老婆说，我出国我想要度假啊，我想要度假就是我要去海岛国家，就是对你出国应该是比较喜欢度假，你也不可能不想要逛啊，就在resort里面就坐着，然后怎么都不做这样子，然后他说好，然后他就找济州岛，太骗了吧？岛好 OK， 你知道那时候韩国。妈的！你知道我几月济州岛？我忘记10月、11月，我冷死台风no， 我不知道。OK， 我全部都穿那个 tank top， 就是去那种巴厘岛那种短裤，然后吊嘎啊，然后完全没有带任何一件外套啊。他没有提醒你哦，还是他故意的？我不知道，他好像也不知道。我没有他，反正我到那边之后，我真的。很冷蓄意谋害对啊，然后他们还有一个行程是骑脚踏车环岛呢，我快冷死了！不带你去买一件衣服，最后受不了去买了，终于买衣服了，最后受不了，是为了御寒啊！一开始还想耍帅，哎呀，我们美国回来的不怕冷，好不好 ？OK 的，冻死好不好？因为看过美国回来这边喊说很冷的，没有好不好？冻死了，好笑。对啊，然后之后那一次就是唯一去一次啊，所以我真的不知道。你看，我连济州岛都不知道，我还以为是一个海岛国家当然是一个韩国的。对啊，对，我就是这么怂啊！我就觉得，哦靠，我真的很怂怎么办？我觉得现在就真的是那种就是分众太夸张，所以你就真的是完全会对你没有兴趣的人，他是真的是不让你知道。对啊，要把整个资讯都封闭起来。是啊，你现在把 YouTube 开起来，你的 YouTube 跟我的 YouTube 录影。全部都是吃的啊！露营就是露营吃的，就这样子啊。他上次有看到，他现在也是都露营的。不知道你开始不是吗？就你开始按了之后，点了之后，它就会一直跑出来的。那没办法。对啊，所以我有时候看一下别人的 YouTube 的首页，觉得哇，好新奇哦。就它东西就会完全长得不一样。对，你说这个也好有坏，你真的会变成你会越来越。局限在自己，对啊，破不了，我觉得有点不舒服，对，就像不像以前一样，就是什么都看得到，对啊，你连 Netflix 都是一样，Netflix 你也要我自己的影片之后他会推荐你类似的因为他会说，因为你曾经喜欢过什么，所以推荐给你什么这样，对。然后你要去看别人的时候，你才知道原来他有这个部片要不然就是跟别人聊天，你才会知道说Netflix 原来还有这些，这种大数据的演算法真的是。其实我觉得是蛮痛苦的我也觉得，对啊，有时候我们真的会想要看一些别的东西的时候，真的不知道从哪下手。朋友，对，来你借我看一下借我看一下你的封面。当然讲互相推荐那种都还可以，所以就是真的会，我有时候都还是会去逛一下 PTT 或迪卡。干，我真的也没有我就是只是想要看一下现在有什么，不然真的很容易就是哇，很多东西就是你完全陌生啊，对啊，不了解，对啊。因为我们的圈子大部分的人都在工作，那我们工作完全会局限在所有同样工作领域的人，是啊，所以那就变成
很多学生我觉得学生接触面比较广，就他就整个学生的接触面，然后其他人就是不一样。像你也不能想象，现在所有的大学生上课不带笔记本的，还没有手机记啊，全部带 iPad， 用 iPad 记，而且是直接老师会直接把当笔记传给大家。你怎么这么好 ？Damn， 好酷！那没有钱买 Pad 的人怎么办？哭啊！这么有点被霸凌的感觉。对啊，这上学这么贵啊？对啊，现在上学超贵，以前一本笔记本20块，你买一个 Pad 要几万啊？不知道，太贵了吧！天哪！其实还是写下来比较好吧，因为身体的记忆，我喜欢用写的我也是，我的食谱现在还是用写的。对啊，我喜欢身体的记忆还是会比脑子的记忆长久，因为脑子本来就不是拿来记东西的。你开会会想写还是要打？我开会不写不打，就忘了就算了。怎么了？太过分了！我忘了就算了，代表他什么意思？代表他不是这么重要。怎么第一次听到这么猎奇的状态是？不知道现在跟你开过会有几个人那么干的？他们一定觉得我没回我，觉得我的记性特别好吧，对吧？但我会写啦，所以我是有笔记本的人，因为我写歌也还是习惯用笔写，乱写这样子。对啊，那身体记忆会比较强，会有一个感觉在。对呀，然后之后再拿回来翻，就觉得哇，那时候怎么样怎么样。那时候不是说念书要写下来吗？其实这是有科学根据的。就我刚刚说的，脑子不是拿来记，身体是。就像你曾经学过骑脚踏车，你的身体记忆绝对比你脑子强，就你还是会记得那个感觉。你多了一个步骤，对你多了一个写的步骤，其实就是现在有很多人就是类似像原子习惯啊，就是每天都要写这种的。我觉得那个手做的动作还是蛮重要的。但现在不知道，科技就越来越进步，现在还要带手机上课，而现在可以带手机，但是好像要放在前面。哦，真的啊？就他们会有一个以前不是，就我们不是去书局买那种护贝卡吗？他老师会有一个护贝卡放在讲座的旁边，然后上面那个护贝卡每一格是每一个同学的手机。OK。但这个很有 bug 为什么？他可以带2只手机啊。哎呦，他上课不就可以？天哪！现在当学生也太贵，2只手机还要带一个，还买一个 Pad。对啊，他10万，光的包包就10万块的价值没有错。现在所以我说越来越难混了啦。好不好？这个爸妈养不起小孩，合情合理啊。真的，那个育儿费太贵。我前几天走在路上看到一个很小的小朋友，可能国小1、2年级吧，胸口背一个 iPhone 4。我想说，哇，他是 iPhone 4是很小，就这么小啊。iPhone 4不是应该在故宫吗？是吗？还是有人用吧？还有人用吧 ？iPhone 还是它是6？它是 mini 吧 ？iPhone mini 有 iPhone mini 哦？有啊，我不知道不是 iPhone Lite 还是 LE 吧？那个有一个小的，就是很小，就很小，这么小对。天哪！太猛了！老哥生一个啊！生一个啊！生走谁？小朋友。看那包包一起跳10万，还要加外面那个包包呢。对啊，而且还有鞋子，2个鞋子越来越贵。鞋子现在他们不穿破烂的鞋出去会被霸凌，真假的啦？对啊，屁啦！没一双倒钩怎么在班上当风云人物啊？他老爹都没有买过上万块，有，对啊，很扯我觉得可以。生一个太贵了啦！以前生一个说什么1年就要300-400万，是不是？现在应该要超过500万，我觉得差不多。你学费怎么算？对啊，然后一些配备，天哪！然后我老婆养，你看我养那只，我们家那只 Stork， 它怎么养的？富养。哦妈的嘞，感觉很像大户人家在养的嘞。可是你们是啊，我们不是啊，我怎么有这样子的误会呢？怎么会这么误会？我出去外面相邻望一下，我多想出国，我多想不想工作？你以为我真的那么热爱工作？我们真的这样以为，还不是为了让他锦衣玉食，开开心心的出国玩，无忧无虑，对不对？我认真，你根本就是不喜欢，少在那边骗。哦，对，我就是叫他说，他朋友说要约他，我说好，你去啊。你最好是他可以一堆朋友找他出国，然后你可以尽情的在这边 casual 你自己。哥，我们那几天我跟我儿子多爽啊！真的假的？
我儿子直接躺在他妈妈的枕头上面，跟我一起睡着，呼呼大睡，睡到他妈4只脚朝天，太爽了。他就没吃播了。他根本也不太在乎吃播，对啊，又不是他在播，也是都在乎吃播吗？也是他妈妈在乎啊，就是他睡到多开心，我们3个人在，他还要挤过去。有时候我脚还会踢到他。你是 king size 吗？king size 啊，king size 大一只，我们家我已经够大只，等于是3个人在睡啊。对啊，我已经够大只了，再加一只 Store， 因为 Store 基本上比海大爷还大一点。对啊，所以你看，怎么买一个婴儿床给他躺？他睡中间吗？有想过，他是睡他会挤到中间了。他跟我的话就不会，他就睡我的脚下面就是我的脚要开让他睡。他跟他妈就会把他妈挤到旁边去。然后在你旁边。对。好可爱。就是要把他妈挤过来，这个是我最讨厌的状况。要吗？你过来，不要把他弄过来，把他挤过来。妈的！所以我现在上床之前，我都会说，我就会先把他骗上床嘛。这样他妈妈只能睡。我就会搁着。来这边趴下，我就搁着一条鸿沟，吸完水，看好爽。所以跟你讲，3天我们2个真的过超爽，真的啦。所以你是喜欢出国，但是喜欢老婆出国。我喜欢老婆出国，我说过啊，你想想看哦，女朋友，我不是有说过，女朋友出国你期待的是什么？她回来那一天啊，看多久没见面啊，老婆出国是啊。看你哪一天要出去啊？出国的那天，你不要忘记他会听哦。你到底哪一天要出国啊？你最近为什么在出差啊？你现在可以出国了，他出钱，我很难睡，这是重点。什么意思？你说你跟他喊话，叫他出国可以啊，你赶快去。那你出钱可以，没问题。哇，那你帮我们俩出钱，我们帮你把他带出去。这就不用，他自己可以出去。可恶，我以为骗到你了，可恶我们帮你把他带到阿尔巴尼亚。我怕你们真的是跟他出去之后，你们就会开始讨厌他。没有这么夸张呐。吧，朋友要很好才出国，才不会有问题啊。对不对？毕竟你出国真的是看到他的所有的面目了。不会吧？你出国真的要跟很好的朋友出国，你才有办法啊。如果是真的就是私底下没有一起住过或没有一起相处过，你真的没办法出国的。就大概都不一样啊，大概可以了解了。对啊，所以真的啦，不要约他。现在都夸张，不要跟有公主，不要跟有公主病的，应该就可以了。我那个时候我们还在男生女生，我们才刚结婚，我们去长滩岛。我们那是结婚没啊？fuck，忘记了。长滩岛，他每一间店都要给我进去逛。长滩岛要逛什么鬼店？对啊，不是都是卖一些贝壳首饰吗？每一间对，像垦丁大街，对，比垦丁大街还小。每一间贝壳首饰都要进去看。他俩货比三家不吃亏，还是他想顶他想顶一个店面也没买，然后逛到没办法逛了，便利商店进去逛一圈。因为就是他可能出国就想要看仔细呀。他不是应该长滩岛最漂亮就是海滩跟夕阳，他不能就躺在那边吗？他不行。他就是想要出去走走，他就是想要去走走，他就想逛。我真的一开始我想说好像应该刚在一起没多久，我说好陪他逛到第3间，我说我在门口等你。长滩岛有个酒吧很酷它就是会有15杯不同的 shot 你如果喝完的话，他会送你一件 T 恤，就是 Still Standing After 15 Shots。可是他有规定说，你喝完那15杯，不能倒，你要站多久嘛？没有，就喝完他就送你，喝完就送。因为我就有。你喝完呢？然后嘞，倒回饭店倒烂，然后跟我一起去拍的那个另外一个主持人，直接还没到房间，就是只剩比基尼，然后跳到游泳池。我想说，好嗨哦！对了吧？然后你只要喝下来，就会把你的名牌钉在墙壁上，这么嗨，超酷。而第1名是菲律宾人，没有办法嘛，长滩岛菲律宾。第2名就是台湾人。怎么样算名次？没有算名次，他就只是把没有时间限制这样。对，你说第1名、第2名什么意思？没有第1名，就是人数最多啦。人数最多的是菲律宾人，然后人数第2多就是台湾人。台湾人真是能喝，我真光啊！跟你说，对啊，T 恤真的很可爱。然后就很多，然后去机场看到很多人穿那件 T 恤，然后就15杯都是不同的酒啊，那一定是下杯吗？下杯啊。
那真的是，而且你15杯你会觉得说没差，棒15杯很快就下去了，没办法讲棒，没办法吗？我到第7、8杯的时候想说，我应该要死了吧？台湾好像也有这种地方是吗？好，因为我去是很久之前，然后在东区，然后有一个朋友生日，然后我们就去有点像那种 lounge bar 这样。那时候我们就跟服务生讲说，我朋友今天生日，女生嘛，然后那个就是bartender就请酒这样，他就请了大概是我忘记是6杯还是8杯一组这样，他说免费。然后就很漂亮，很漂亮，上面点火这样。然后我朋友女生就喝完，大概过了20分钟还30分钟，她在地上一直叫妈妈，结束旅程。我们本来想要去夜店玩，她再也站不起来了。原来是最新的，我们这个是有分的，就是宝贝睡3天。宝贝睡路边。哎呦，原来你还有个宝贝叫妈妈，叫妈妈，一直叫妈妈，真的假的？还叫妈妈，然后我们就扶她起来，就一直在地上，不要碰我们，这样子，然后我说到底是怎样？到底是怎样啊？这超醉，超醉，不知道是什么你不知道什么？应该就是他那个会，你知道，他只要，而且最后一杯都会有点像那个。就是啤酒加什么，然后他们叫什么泵啊？我有点忘记了。就是泵，深水炸弹。对，深水炸弹。对，最后一杯都是那种混酒都是，但是因为有气的东西会让你酒精上来，这样。对，而且一定有一个是生命之水，对不对？对，然后点火那种可能就是像法拉利那种，对，那种好可怕，很吸掉那种，真的是年轻才能这样玩，真的。那隔天头不跟被小货卡撞到一样，抬不起来了。以前生日会想要去办那种。真的会派对，然后真的是你喝成那样吗？你可以，你有喝成那样过？可我就1年要出来付一次，就是还债。那我们这几次为什么那么便宜？没有，真的老的不行了啊！我以前你现在明年20几岁，我想明年咱们喝一个。不是我那生日派对很快就会没了。我明年咱们喝一个摇摇杯怎么样？等下，你我们明天凌晨2点的时候。反正你都要睡了，我们他妈下不是我下个8杯。我那时候每年都是这样子，就很快。然后因为你就是叫这样一桶嘛，你永远每一年都看到我就是这样子吐，脸呢挂在那个桶子上面这样子。哥 ，OK 吗？我跟你讲，寿星真的是不能超过12点清醒。那对于寿星的朋友是一种11点就没有醒，侮辱啊！我11点就没醒了。我想我们这集是10点45入场这集是帮你过生日，也都1、2点嘛，那我们就1点半开始喝啊。那你也差不多要睡了。有一次是我老婆直接放生我，这倒有点过分。就是她就是因为我们那时候住那种 house， 然后所以她进去之后我要上楼啊，车库进去上楼嘛。他直接把我放在车库里面因为他扛不动你啊，不然你要怎么办？他一定有问你，他就不屌你了。然后我又吐 ，OK。然后那时候我们养一只叫 Pumpkin 的黄金猎犬，然后他想说他看我这样子，他说懒得来亲了，然后他又怕我噎死，然后他又把窗户打开，然后他一下来之后，他吐没了，我吃光了，好恶心啊！然后重点是。我全身上下被舔得干干净净，不是被蚊子叮了吗？乱七八糟的，好痛苦的生日。对啊，你觉得我还会想过吗？我就问你，我还会想过？这个会愤怒那个痒死他在上面睡觉，他把你放在户外的意思就对。没有，那时候在车库地下室的车库，但有很多蚊子。地下室很多蚊子啊 ，OK， 不然他要怎么办嘛？我问你，他要怎么办？把你丢在路边还比较好吗？也不可能啊。也对啦，对呀。等我买电车的时候啦，好不好？那时候电可以冷气可以关起来，可不可以？好，不这样过生日，咱不要啦，咱不喝酒。对啊，我真的是每个回忆都很痛苦还是等你就是已经靠在床上的时候。烤，然后哄睡。烤什么？你要讲清楚。烤虾。想烤什么？他上一集才说16次，烤16次，16下啦。16下，16下可以。对，上下算一下，不是上一下下一下哦。1上2下，那勉强算8下。1上2下这样8下的，靠，那还说2下3上4下，工作很赶，很快就16了，搞不明白。好啦，大家饮酒还是要适量了。
自己大家出国小心想要挑战15杯下，自己去长滩岛，或者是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台湾哪里有这种可以挑战。应该还很多啦，英雄杯的应该还很多，真的。挑一下阿玲该拍一集我不要，我可以拍，我可以帮你们拍，我不要挑战。可以拍啊，我们去看啊。你约我们去看，我在旁边叫耶，在旁边叫嚣这样。然后等他们考完之后我们先走，要不然我们等下照顾他们。对，还要把我们扛走，这么过分哦？我们自己叫车是不是？对啊，不行啦，现在真的不能这样喝，那个副作用太大了啊！对你现在年纪，真的年纪。我觉得他们可以喝的只有阿俊可以这样喝，没有，他酒精路跑不是，他是鸟屎。鸟屎是怪物，真的。鸟屎是大学生，他是可以喝到爆炸之后，然后继续爆炸，然后再到早上吃完早餐唱歌，然后再继续爆炸。对，他是唯一可以喝到早上8点的人。好恐怖啊！他是鬼之祥。大学生哦，小心一点他肾上腺素太激烈，饮酒适量，好不好？哎呦，想想又要快到就到圣诞节的时候，干嘛？圣诞节要干嘛？没事啊，我以为圣诞节你就要敲一下，他要出国啊。喵，好不好？希望大家天天开心，天天开心，天天想你。好，就这样，拜。